尼泊尔的猴庙，又叫斯瓦扬布纳什，是尼泊尔历史最悠久，而且是佛教与印度教并存的寺庙。这里因野生猴子众多而得名。整座寺庙建在一座山上，离加德满都市中心3公里远。猴庙的猴子非常多，因为常年来这里的游客比猴子还要多。加上在尼泊尔人心中，猴子是文殊菩萨头上的狮子变的，是圣猴，被这里的人们视为神明，庙中的僧侣定期的供养，不去伤害他们，故而这里的猴子根本就不怕人，而且他们还经常主动出击，抢掠游客所携带的食物。斯瓦扬布纳寺造型奇特，主建筑是一座巨型的舍利塔，是加德满都大佛塔的缩小版。这座佛塔也有会有眼睛的图案，象征着佛眼法力无边，能够洞察世间的任何一个角落。在猴庙需要爬几百级台阶才能到达山顶的佛塔位置。在这里除了无处不在的猴子，让人心动的还有远处的风景。整个加德满都都匍匐在脚下，用上帝的视角俯瞰这里的一切，迎着阵阵微风，有着说不出的畅快乐。